小鸟饲料的一个办法啊，适量的小鸡饲料，然后这是鸡蛋黄，蛋清呢已经被我吃了，放到里面捣碎，然后加入适当的这个凉白开啊。其实不用捣碎，鸡蛋黄遇到水拌两下它就化了。之前拌的时候呢，我买了一个冰棍儿，把它吃了，结果发现买的那个冰棍棒不好用。好，后边又去捡了个冰棍棒，把它给拌好，然后不要有大块啊，拌成小块小块的。搅拌均匀，把这个插进去。OK， 可以把鸟拿过来喂食了。来，一口。好，这样是给八哥这个补充营养，再加点适量的水果，然后它的营养就比较均衡。或者加入一点这个适量的这个面包层啊什么的，给它放在里面都可以。我这个没加是因为有鸡蛋黄，还有那个黄虫粉，所以就没有加这个虫啊这一类的。喂到它那个不叫了，不张嘴了就可以了。反正一天隔个2个小时喂一次，鸟长得就特别壮。你看，一吃饱它就开始拉屎了，一吃饱它就拉屎了。啊，里面放点这个纸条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为了注意它的一个这个干燥保暖，一定要注意好。你看这鸟养的多肥！啊，喜欢养八哥的可以关注我啊，然后有什么各种问题的话可以私信。